大家好，今天呢还是在家里焊这个油箱啊。这个油箱呢本身昨天我已经给它焊好了，但是那个农户拿回家装上之后他给我说还是漏油，一夜之间差不多漏了10几斤这个液压油，然后他又卸过来给我拿过来了，他说让我给他重新焊，上一次没焊住这个油箱，焊了2次了，这一次呢我直接给它升级成那个豪华版。焊过去之后，我保证它不会再漏油。它要是1年之内再漏油的情况下，我绝对给它免费重新焊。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次我给它焊的怎么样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一次呢，我直接给它升级成豪华型的，直接找了一块2个厚的钢板，看到没？盖住以前的那个焊缝，然后周围呢，4边全部给它满焊，而且是一个气孔不带有的，一个夹渣不带有的。像我给它焊成这样，它要是再漏油的话，没道理的，绝对不会再漏了。我给你们看一下焊缝，你们就知道了。看到没有？四周全部焊满。大家要是接到这种工程啊，就这样焊，绝对一次不会漏。上一次我跟那个农户说让他焊这个豪华型的，他不愿意。他要是别省那2块钱，直接焊成豪华型的，他那个油啊也不会浪费了。就这凑合给他焊好了，也不收他的钱了。我要是再给他要钱的话，他估计要让我赔他的液压油了，估计10几斤液压油，这玩意儿也不便宜。打电话让他来拿走，装上看一下还漏不漏。